我们的现场在我后面，看到没？他们已经在打灯了。啊，他我们大概就会在这里拍，在这里拍，让你们看看幕后长什么。来，这是我们的道具车，看到没？很辛苦的。我们你看电视很快，这是我们灯光打出来的。好，来，少强陪我走一下。来，我们今仔有 M 来给少强刷一排爱心，真的。一家团圆啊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一家团圆，有没有背光啊？哈、哦，然后我们的现场在我后面，看到没？他们已经在打灯了。啊、哦，他我们大概就会在这里拍，在这里拍。这个是我们的音效师了，他们算你算摄影组是？好、哦，那他们现在帮田哥干嘛呢？要带 mini 麦啊 ，mini 麦就是隐藏式的麦克风。带着他们为了要收音哦，那有时候我们收音你会看到现场，他还会一支很大的、很长的那个叫泵，哦，那就是收现场音。那我们这个就是收我们人声的声音，那他就会帮我别起来呢。然后呢，现在帮我藏线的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他们现在帮我藏线，就是不能让他看到。那廷哥呢，大概还穿着外套就看不见了啊。还一定给他 Q 点，让你们看看幕后长什么。来，这是我们的道具车，看到没？很辛苦的，我们你看电视很快，这是我们灯光打出来的，哦，好，来，少强陪我走一下，来，我们今仔有 M 来给少强刷一排爱心，真的绿光战士啊，现在绿光战士，绿光照哦，哎、欸，不能剧透哦，还没播吧，对不对？大家都猜到了、啊，真的吗？真的、啊、哦，来，有剧透的是少强，我不是廷哥哦，哈哈，你们今天赚到了，绿光战士什么意思哦？哎、欸。你们看就知道了你看廷哥，廷哥还有人要服装妹妹要帮廷哥穿衣服，你看他们很忙的，所以廷哥呢很谢谢他们。好，来，好，你们今天真的赚到了。爸，啊，我到黄家，你拢袂陪我。啊！你也无做唔对啊啦，唔对是阿峰呢，啊是讲啊，伊自细汉哦，就上疼龙这小弟啊，伊就是惊讲小弟用乖哦，伊唔只安尼做，我本来搁咧烦恼讲伊妈哦，会支持安尼做，哪知影说伊妈自头至尾拢反对呢，我真意外，所以这个代志啊。我国家方讲啦，这边华良家己面对伊做的代志，负起完全责任，对领导嘛就交代。爸，多谢你啊！啊，伊帮我方会当接受，伊妈因开嘴啊啦，伊一定会接受啦。是讲啊。爸，咱听讲你甲一个号做星星护理师行得真好。无啦，爸，啊，迄护理师是阮二嫂先前的同事，啊，我甲伊根本就也无安怎，啊，不过方看到阮两个人做伙，伊就吃醋，啊，人今仔目睭拢已经受伤看无啊，伊可要对人起脚动手呢，我拢已经唔知要安怎苛刻伊啊。阿峰，我袂吃醋哦，是唔对啦，啊，伊进前啊。我刚刚是为了雅慧妹妹代志，你跟雅慧未拄好，啊，你真歹做人啊！啊，想话你甲讲倒转来，阿芳就是要紧你这红菜啦。啊，若无，你出去外口花天酒地嘛，无要插你。爸，阿芳要紧我当然嘛做欢喜的，啊，不过伊当有较合理方式发财啊。参像阿芳呢，大刚讲我，我拢感觉阮的感情已经愈烦愈薄啊。那这哦，来怪爸啦，爸家己做了无好啦。结婚了，在外口搁咧交女朋友，所以阿芳对大部分人哦，较无安全感。啊，这点哦，你都要多多包容。爸，我已经真努力咧包容阿芳啊，啊，不过我感觉我已经强强要忍袂落去啊，我甚至唔知影。够爱我吧，阿
阿峰若无爱你，伊哪着安尼甲你冤啦？伊是较阿爸，啊，不过伊就是吼，希望讲你会当了解伊的心理嘛。啊，你换一个角度甲看，假使你也真正有法度体会伊心内咧想啥，伊是因为爱你才安尼做。你敢讲会感觉伊阿爸？啊，虽然我即马听无啥入去，啊，不过你讲得有道理啦。不管是面对阮某，还是阿芳，我拢是安尼想啦。坦白讲，爸这人缺点真多，因母仔囡吼，大概来甲妈妈的，尾仔嘛是阁继续支持我，所以我真感谢因啦。你还阁会记得无？你甲阿芳共情迄天，我特别甲你交代，讲有一天哦，你若是有阿芳气甲忍袂住的时阵，爱打电话我。我会记得。那呢，即马哦，我就甲这个闭关交予你，就干那感恩这两字。你若知影感恩，你就会记得去提醒阿芳，伊是袂记的。好啦，我会阁想看卖。听你安尼讲吼，我就加真放心啦。